这个少年是个男娼，和漂亮姐姐亲亲就能赚到外快。他开开心心的拿着卖身钱去找好朋友一起吃饭，却发现他的好朋友再次被打得浑身是伤。即使保护黄昏种的条约开始实施，他们已经会受到排挤和歧视。金哲忐忑地推开黄昏种佣兵工会的大门，将道格斯接委托和便利屋对上的事告诉了长官帕克利，而他接下的任务居然是去蒙洛的手机。沃里克这边正在审讯抓获的犯人，那边尼克和同为 A0级的道格打得难舍难分，而蒙洛举人在下面压住，两个 A 级之间的战斗，他们根本插不上手，还不如静候结果。德里寇盯着上面的战斗，紧紧握住自己D级的牌子。蒙洛想起很多年前有一个想要凭一己之力瓦解他们家族的黄昏种，那孩子才14岁，等级只有 C3，他们仗着家族实力强大，还有从工会里过来的 B 级高手掉以轻心，结果让对方毁了一半的房子。可笑的是，他盯上家族的理由既不是要命，也不是要钱。这时沃里克凑到蒙洛身边，替他说完了下一句，而是当时他手下有个蠢货，因为自己的女人被睡了而拿他朋友泄愤，结果招来了报复。沃里克调查出雇佣道格的正是科西家族的人，并不是家主下令，而是手下的年轻人想要立功而擅自动手。发现短时间内无法和尼克分出胜负，道格扬起外套遮住尼克视线，4把匕首飞出，扎中了尼克的双臂。道格趁机扭身朝蒙洛砍去，他可没忘了自己的任务。德里寇立马将蒙洛扑在身下保护，尼克紧跟着跳下，将道格甩进了一旁的空屋里。见任务失败，道格也不恋战，灵活地跳上房顶离开现场。发现手臂上的伤并没有伤到神经后，尼克二话不说就要去追，再搞不定的话药效就要过了。尼克的状况很不妙，他摄取了过量的 Kleber， 即使受了伤也感觉不到痛。沃里克让蒙洛他们去联系黄昏种佣兵工会，万一道格被干掉了，事情就麻烦了。蒙洛走前突然对沃里克说，他有一点说错了，当年那个黄昏种发疯可不是为了朋友，而是为了给他的主人报仇。沃里克笑了，说尼克就是自己的朋友。原来当年那个强闯蒙洛家族的 C3级黄昏种正是尼克。沃里克急匆匆赶到的时候，尼克已经又和道格打起来了。他躲在暗处想要帮忙，突然面前出现了一个人的身影。道格因为这高强度的打斗已经开始气喘吁吁了，但反观尼克中了那么多刀，连呼吸都没有乱。道格就知道这家伙肯定摄取过量。分神的瞬间，尼克出现在他身后，发起了猛烈攻势。道格被逼到了墙角，砍刀也被大力击碎。而就在道格即将要人头落地的时候，尼克砍在了空荡荡的墙面上。金哲夹着道格避开了这致命一击，希望他立刻停止战斗。即使认出了金哲是工会的人，尼克也完全没有停手的打算。沃里克突然出现，一把将尼克摁倒，让他住手。尼克不情不愿地挣扎着，最后还是沃里克的一句这是命令，让他乖乖放下了刀。不能对普通人出手，遵从主人的命令，保护好自己，这就是4大副为他们弱势黄昏种争取来的3原则，让他们从奴隶中解放出来，获得最基本的权益。蒙洛是被纳入3原则保护下的人，杀了他就等于破坏了整条街的平衡。帕克利毫不犹豫地给了道格几枪以示惩罚，沃里克看不下去想要阻止，结果帕克利反手给了尼克一枪。沃里克下意识地想要掏枪，结果下一秒他的枪就被金哲夺走了。尼克紧紧捂着胸口，对这股疼痛非常不解，药效明明还没有过去才对。再仔细一看，帕克利射来的居然是镇定剂。帕克利一把将尼克摁在墙上，警告他不要过量摄取。难道他也想变得和贝罗尼卡一样吗？对此，尼克扯出了一抹无所谓的笑。帕克利皱着眉头，把枪对准了尼克胸口。任性是无所谓，但不能让主人太过困扰。黑街下起了雨，沃里克费力地撑着瘫软的尼克，两人东倒西歪地准备离开，结果沃里克又一眼瞅见了被打晕的道格。艾丽在店里等着两人归来，然而在朝楼下望去的时候，她突然看见了巷口站着浑身是血的巴里。艾丽吓坏了，觉得是自己出现了幻觉，巴里明明已经死了。她对着巴里的尸体开了好几枪，对方怎么可能还活着？再仔细一看，哪里还有什么人？而就在他松了一口气瘫软下来的时候，楼道里却突然响起了脚步声，紧接着在艾丽惊恐的注视下，房门被推开了。小诊所里送走客人之后，妮娜像是察觉到了什么，提前扎好头发，换上手术服。没多久，沃里克带着尼克和道格直直栽进了门里。便利屋的电话急促的响起，但却没有人来接。楼梯上留下一道带着水渍的脚印。蒙洛家被杀的弟兄都被运了回去。德里寇不肯去医院，只让杨帮他缝合了伤口。蒙洛生气地骂了德里寇一顿。黄昏人也是人，只不过比常人结实了点。如果他无法成为时刻完美无缺、坚不可摧的盾牌，可不行。德里寇愣住了，没想到蒙洛居然这么在乎自己。米勒斯觉得蒙洛太溺爱孩子们了，那个能治小儿液体的枪手蒙洛去哪儿了？
沃里克从雇佣道格的小喽啰嘴里问出，科西嘉针对蒙洛并非想要他的手机，而是想要被蒙洛控制的克里斯蒂亚诺家族。局势越来越紧张，战争的爆发是迟早的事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家族里的伊万早就在暗中勾结了科西嘉，甚至在警局里也有帮他做事的眼线。尼克还在雇佣兵团里给沃克当护卫的时候，黄昏种还在被当成奴隶对待。战争期间，军队开发了生态强化药物 Kleber， 将身体能力被提升到极限的士兵投入战争，但是由于药物的毒性导致大量士兵死亡，在战争结束之后就被禁用了。而 Kleber 使用者的子孙都有明显的后遗症，体能异常发达，但因精神损伤需要每天服用 Kleber 缓解，因为寿命短暂被称为黄昏种。尼克的药物都掌握到佣兵团手中，每天只给他的量只能勉强维持他不发作，如果想要好好活着就必须服从人类。他的出生也纯属意外，母亲是被买下后意外怀孕的妓女，生下他后就被杀了。2个小孩熟识了之后，沃里克就开始教尼克说话认字。尼克表现得很沉默，沃里克总觉得自己在和动物或者机械说话。他怀疑尼克是黄昏种，揪过他的狗牌，却发现没有定级标志。沃里克发现尼克的手臂上有一道淤青，对方含含糊糊地说自己摔了一跤。外面突然传来骚动，有反黄昏人种入侵了他们的家。沃里克的父亲立刻带着他的妻子和夫人躲进安全的房间，对沃里克却不管不顾。尼克突然打开窗户，从3楼跳下，瞬间将入侵者解决。但佣兵团还是因此遭到了主人家的训斥。沃里克更是因为长着和妓女母亲一样的脸，经常受到父亲的暴打泄愤。他在书架上翻出了一本关于手语的书，扭头看见楼下的尼克被制服打入了针剂，但不管被怎么对待，尼克都没有反抗和逃离的意思，而是又一次沉默地坐在沃里克对面，将自己学会的字写给他看。反黄昏人种的暴动不断激化，甚至在各地都出现了狩猎黄昏人种的行为。为了平息事态，政府从各地招募佣兵镇压叛乱，尼克也加入其中。撤离的时候，沃里克送他的书不小心掉了，而就在他折返去捡书的时候，一枚手榴弹滚了过来。妮娜制止了沃里克想在诊所抽烟的不好行为，他已经给尼克和道格处理好了伤口，2个人正安稳地睡着。帕克利用的镇定剂浓度是普通的3倍，因为道格有很强的抗药性，尼克1针就能扎晕的量，他足足扎了4针，还好只是嵌入皮下的低频，要是子弹的话，就只能交给泰奥医生了。妮娜之所以能在他们到来之前做好手术准备，是因为她的耳朵非常灵敏，而且不管多远都能听到沃里克的声音。尼克梦到了一个和他非常相似的黑发女人，醒来之后发现妮娜握着自己的手睡着了。艾莉不接电话，于是沃里克准备先回便利屋看看，让尼克好好躺着。科西嘉打算对克里斯蒂亚诺出手。今早他在查杜先生那里看到的死亡照片，发现死的全都是带牌子的，甚至还有那个输给尼克的 B2。不管发生什么，黄昏中的保护神守护克里斯蒂亚诺家族的蒙洛都不能出事，他们必须要好好保护好蒙洛家族。沃里克冒着雨往家赶，路上一辆黑色的轿车和他擦肩而过，楼梯上有人来过的痕迹，而门口的地毯上更是留下了血迹。沃里克警惕地拔枪推开门，然而房间里的人却是泰奥医生。艾莉将他抓伤之后逃走了。之前沃里克就跟泰奥反映过艾莉的情况，意识恍惚、记忆模糊、睡眠也少，全部都是让女人吃听话药丸的典型症状。万幸的是，那家伙虽然持续时间长，但没有毒性，不会上瘾，但是药效一薄弱，就会陷入到严重的短暂性幻觉中，严重的甚至导致自杀。而想要脱离幻觉的服用者们，就会对别人给予的环境和东西异常依赖，即使那种东西毫无意义。说着，泰奥拿出了自己给艾莉的白纸，他到现在都还留着。沃里克急忙跑下楼找人，艾莉就在楼下的巷子里，手里握着杰克赚来的钱。见到沃里克之后，二话不说的亲了上来，蹲下来就要解他的裤子。巴里的幻影一直跟在他的身边，艾莉害怕的颤抖着，怕自己赚不够钱就会受到巴里的暴打。沃里克只要握住他的手，一个头锤磕了上去，结果把自己磕到脑袋生疼。好在艾莉终于清醒了过来，缠着他的巴里终于消失，他抱着沃里克忍不住哭了出来。尼克推开医院的窗户，天终于放晴了。很久以前的那个黄昏，沃里克在围栏边看着佣兵们抬走一具具的尸体，浑身是伤的尼克出现在他面前，将那本被炸了一个角的书还给了他。尼克问起他脸上的伤，沃里克说他也是不小心摔的。